教看他看看 ，OK， 看一下他还好吗？来，各位，我们上一堂课拜一，对吗？昨天你们是物理节，所以我们上一堂课星期一，讲到的内容是 surface area， 就是表面积。然后各位要牢牢记得哦，表面积是怎么样影响到反应速率的呢？就是因为反应只发生在表层。OK， 秦昊，这么突然了，反应只发生在表层。你要知道，你铁生锈，你所有的东西氧化什么都好，是一层一层来的，一层一层来，所以不会这整个铁块等一下就整个烂掉，腐蚀到完，不会啦，是一层一层进行的。所以如果你的表层的面积很大的话，你的接触面广，那些粒子啊就有很多地方可以去反应嘛 ，Rate 就会上升。OK， 所以是还蛮能理解的了。然后我们最后是有停在这边，对吗？好像还没有，你们超过了这个东西，有还是没有？给我知道一下。如果超过，我们就可以直接讲咯。如果还没有超的话，就给你们一点时间超。都没有什么印象，我怀疑。超过了，谢谢你。那么我们就开始了啊。这个 example 是我们一直用的 example 啦 ，HCl 跟 magnesium。OK， 超过了。这讲过了还是超过了？讲也讲完了。哦，这里讲了，是哦。哦，是啊。好咯，这样，诶，是啊。所以我 surface area 已经还没。青雨，对了，青雨每一张图都很像，你知道吗？好像还没有。OK， 好像还没，可以。青雨每一个表都长到一样了，只是里面的那个料不同吧？啊，可以，谢谢你啊。现在这个反应一就是在那边是 magnesium Mg 加上 HCl 的反应，所以这个就是我讲的咯。我们有时你可能觉得讲，以前反应我没有记清楚，可是这个反应我每天都写，真的是每天照三餐在写。你要写出 product 应该问题不大吧？如果你写不出 product 的话，基本上就是你上课的时候也没有注意听啦。OK， 来可以产生氢气啊，所以我要画一张图的时候，我的 y 轴一定是放 volume 的，我的 x 轴就是时间啊。这个东西我也画第5次了，我敢讲这个应该真的是第5次啊。OK， 我们画过非常非常多次了。然后现在我看一下这个表格，或者讲这个题目的资料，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呢？浓度的部分大家都是111，什么不念 ？volume 的话，我看到这个2号 experiment 有一些的不同啊。magnesium 的使用，大家的状态都不一样。powder 是粉末 ，large chips 就是比较大的片 ，small chips 就是比较小的片。你想象你的薯片一片完整的，这个就叫 large chips。如果你的薯片碎了，吃了不开心，那个就叫 small chips。OK 吗？所以这个是不一样的地方，我就先跟他框起来啦，我就先跟他框起来，然后来各位，你听我讲啊，我以一个考试的角度来跟你分享一下，化学是不可能有，其实数学你也知道嘛，数学一个期考来讲，顶多不是考8题10题咯，对吗？一题有一个10分10多分，然后可是可能如果你今天考历史的话就不一样了。如果你初中考历史，我要凑足100分，其实我要非常非常多的题目，不管是选择题、填充题都好，这样我才可以凑到100分那个分数。所以其实化学里面也不会，如果我一题给你2分，我就要出50题散散的题目，这个情况是不可能，你也做不完。所以我们每次在做答题都会是一个大东西，就直接问你20分的东西。这样啊，假如说这个题目给出来哦，我只叫你画一张图，我是不可能给你20分的，我不可能给你15分、20分。所以这样子的题目一出来，你可以有一些概念，就是他能问什么啊？我现在给你一些小小的分享啊，就是现在假设这个真的是我考试的一个题目来说啦，我就会问你哦 ，What is the factor affecting rate of reaction？ 就是根据现在我研究的这个题目的条件、题目的情况来说，真正影响的 factor 是什么？或者是我可以换句话你啦，就是我现在做这个实验，它的 manipulated variable 操纵性变数，各位可以在 Chatbox 写一下吗？现在这一个你当做是一个考试题目在做，我就在跟你讲有可能出什么嘞。来，它的操纵性变数，现在这个实验我在做的时候，我到底是改变了什么？这个操纵性变数我要怎么写？因为可能你懂，但是你不会表达，所以你就没有办法拿到分哦。试试看，这整个题目它就是一个考试题目了。
一个测验题目，一个练习题目。超重性变数讲的就是 factor 啦，影响的因素会是什么？你虽然没有什么做过实验，可是你从小学你就有学科学嘛。所谓的超重性变数就是影响反应的东西。像这边影响反应的东西是什么 ？OK， 敏捷说 size of magnesium used， 还有没有其他呈现？其实它没有错的 ，size 大小不一样，你有粉末状的，有大块的，有小块的。volume of HCl，OK， 宇轩讲 volume of HCl。其实超重性变数一定是有所不同的地方，虽然这个 volume 的部分有不同啊，可是它不是真正研究的东西，不是这个实验真正要研究的，它有比这个体积更大的不同。我这个实验要做的是反应速率嘛，能够影响反应速率的体积起不到影响。OK， 其实是像敏捷讲的 size 的部分啊，只是我们在研究反应速率的时候，在用 collision theory 来解释的时候，我们没有用 size， 我们用什么字？大小是没有错啦，你懂我意思吗？大小的确是没有错，可是我们不是用 size， 那个字是什么来？对啊 surface area， 这个就是我可以问你的问题哦。所以如果你一直很不清楚，我们每次在讨论的东西是什么的话啊，我问你这些额外的问题，你就很难回答了。OK， 所以我们现在在讨论的超重性变数是 surface area 啊，表面积。大小的话，我担心老师不接受。OK， 所以还是写表面积会比较理想一点。然后还可以问你什么问题？我还可以问你说，哎，谁是 limiting reagent？ 这个可以试试看回答吗？谁是 limiting reagent？ 我的材料两个嘛 ，Mg 跟 HCl， 谁是 limiting reagent？HCl 是多亏这个 excess 啊，多亏这个大量，我可以知道说你是 limiting reagent 啊。第二个问题就出来了，就是 A、B、C、D 小题啊，很多东西可以问你的。我也可以突然劈头就问你说，哎，帮我算一下 experiment 2产生的气体体积怎么算？看一下这里有多少 mol， 用比例算到 hydrogen 的 mol 数，或者是算到它的体积，很多东西可以问。OK， 我也可以问你说，哎，1、2、3哪一个有最大的 surface area 啊？这种很多的，只是我们上课的时候，碍于时间的关系，不可能每个表出来，每个题目出来，我都问到这么全面嘛。这样考试我也没有东西问，只是给你知道说，我们虽然现在是 focus 在画图啊，可是这一整张图给出的很多讯息，我们是要认真看待的。每次我们在问讲，哎，谁是 limiting reagent？ 我不是问开心的啦，我不是问开心的啊。来，各位，我们回来我们这一张图的重点呢，我这个 slide 的重点就是我依旧要知道这个时间 ，OK， 我要知道你产生的量，所以我这三个东西先写下来哈。来 product 的部分，我来问一下大家，1、2、3 experiment 啊 ，product 的部分我要看什么来判断？我的问题不一样了，我现在不是问你说1大过2大过3还是3大过2大过1，我是问你你要用什么来判断这三个？是用它的表面积吗 ？powder 啊，large chips、small chips， 还是说用它的浓度？还是说用它的体积？还是说用其他的东西？我要怎么样判断产物的量？多与寡，多少多少这样子吧？谁多谁少？怎么判断？volume 和 concentration 体积，等下 volume 和 concentration 体积和表面积，所以有同学选择用这两个来判断，有同学选择用这两个来判断。来，各位 product 就是你做出来的蛋糕，还记得吗？你这里可以做几个蛋糕，可以做几个饼干，你要知道我有多少面粉。所以其实这个 product 严格来说啦，或者是一枪毙命的，你要说的就是 amount of reactant reactant 的量。或者是 amount of limiting reagent 那个不够用的东西的量，所以像庆玉讲的啦，用 volume 和 concentration 是对的。为什么？我从 volume 跟 concentration 我可以算到它的 mol 数，可是其实也不用算，对吗？现在1号、2号、3号，2号的 volume 比较大，代表你有的 mol 数一定比较多，因为我们浓度一样嘛。所以在这个 product 的 formation 啊形成的部分，2号是最大的，但是它会大过1号，可是1号会等于3号。有同学不知道吗？
我们没有去算，你知道吗？我单单看我就可以判断了，因为你要算的话太耗你的时间了，你会做不完，所以你一定要能够接受这样子一个关系比例关系。如果说你这个 product， 哎，你的这个材料多，你的 product 一定是多的，几多不用紧，几多都不用紧啊，行吗？用 amount of limiting reagent 啊，然后再来这个 red 的部分也是我想问一下咯，这个 red 又要从什么来判断？来 ，red 又要从什么来判断 ？product 是要从材料嘛，蛋糕就要从你的面粉。叫你做蛋糕做几块，怎么来看？对，要从 surface area 很好。所以现在表面积的话，谁最大？跑的最大，1号会大过3号，会大过2号。哦，所以刚才说出去了嘞，该213，现在132。等一下画出来的图难免会有一些复杂。1号大过3号，大过2号。time 的话直接抖巴类哦，各位，我真的很怕你们转了又转，什么意思呢？因为有同学会记得我讲的，他讲。哦，我记得老师讲哦，那个 red 跟 time 是倒反的啦。你的 red 如果快的话，你的 time 就短。所以他看出这个是吗？他就很开心，他就把132换成231。但是他换的时候，他的箭头又换哦，就是大于，他又换小于。这个的意思就是我不要了，你不要就是要哎，懂吗？你已经双重否定，你转了2个，你顺序又转，你的符号大于小于又转，基本上就是没有转到，所以不要。OK， 我不希望你这样做啦，你就直接看出那个 red 的部分，那个位置啊，132不要换，你就直接换箭头就好了，最不会乱，行吗？最不会乱啊！来，我们来画图了。现在 Y 轴的部分，我来询问一个朋友好了。OK， 我的问题是，请问 Y 轴要放几个点？现在我 Y 轴随便来，启通，有请你回答这个问题。我现在 Y 轴要放1个点、2个点还是3个点？2个啊，是很好，因为你的 product 就是2跟1的差别罢了嘛，2个点，谢谢你啊。然后 x 轴的话，时间的部分有3个，这个等一下画出来可能会有一点点不合理，等一下我们才来跟你解释哪里不合理哦。现在这里我照样 label 这个1、2、3、4，为了能够方便跟你谈话 ，OK， 为了能够方便跟你说话，1、2、3、4、5，来各位，我现在也是要请同学来回答，OK， 我要请同学来回答。现在我要你们帮我画 experiment E， 大家都可以思考了。你们一起思考，可是我会指定一个同学回答。先思考先 ，experiment E 我要点在哪个焦点 ？OK， 你们等一下啊，有变化，你们画先。OK，来，各位画好了吗？我问我等一下会不会要一直联络这个事情耶？来，我现在请一个同学，我要 experiment E 啊，来教一些可能平时没有什么教到的同学。俊杰好了，俊杰，experiment E 你标在哪里？你给我知道一下哪一个焦点？几号跟几号中间？试试看，experiment E。2号和来，泡碰水。老师泡这什么意思？我忘记了。哦，我的问题是说，你可能要关，啊，你关麦先啊。没有，我的问题是讲，你现在这个 experiment E 啊，你要标在哪里？譬如说，你可能觉得讲，哦，我要标在这里，然后我就可以这样画出这个图啊。可能觉得我要标在这里，我就可以画出这个图。
这样你判断了之后，你觉得这个要标在哪里？好像这里的话就是124哦，刚刚我画这个就是15哦，要标在哪个地方？你们再稍微等我一下，真的不好意思。OK，来，我回来了。俊杰，你 OK 吗？你判断情况你怎么样放在25。？OK，拔掉了。OK，我们来看一下啊。俊杰刚才讲放在25是吗？我不懂哎，我们来 check 一下。哇，很热哎，为什么我今天也是这样热？我是不是要去啊？哇，来，OK experiment 1对不对？experiment 1的话，这个是小的嘛，代表说我的量少。我们还是在这个地方去讨论的量少。然后这个 E 的话，它的时间又短哦，量少时间短，对不对？所以量少的话是2号这边没有错，可是时间短好像就有一点那个位置有点错了啊。所谓的时间短就是它花的时间最小嘛，所以是3号，所以是23，还是我有画错东西嘛？我看一下啊 red 的部分132没有啊，来。1号跟3号这边，我们这样子画进去，画过去，这个就是 experiment EXPTE， 我这样子写，你不要不会乱，行吗？量少时间又短了 ，OK。然后我再请下一位幸运儿啊，我现在 experiment 2 experiment 2，来，我来叫，心灵哦，我叫过心灵吗？心灵来，experiment 2，你觉得要标哪里？那是15啊，第5吗？我们来检查一下哈、experiment 2在这里嘛，产生的量多的意思要在1，OK， 这个对了。然后它的时间是最长的，有没有看到？最右边嘛，所以是5啊，也对了，没有错，就要标在15的位置了。所以我现在标在15，你是讲15还是25啊？15啊，15啦，我该听懂了，可能听错。来这边这样子标过去，这个拉横哦，走完这个是 experiment 2。OK， 最后的话 experiment 3啊，你来看的话，它产生的东西是量少的，少就要在2号哦。然后它花的时间是适中的，适中就要在4号，行吗？2号跟4号啊，所以现在24这边我打一个叉叉，我就这样子去点出来。OK， 这个就是 experiment 3。不知道大家对于这张图有没有什么额外的？其实我是刚刚有个同学问我，我才发现哦，没有注意到。来，各位，现在从这张图你可以这样子，你可以得到什么讯息呢 ？experiment 2产生的量比较多，没有错，因为它材料多嘛，所以它在比较高的位置。然后 experiment 1跟3的那个 level 就一样，因为它们产生的蛋糕是一样多。可是如果你看 red 啊，你听我的问题哦。现在如果我看啊，这一张我画出来的图，谁的 red 最慢？123 experiment 123哪一个 red 最慢？我把这个地方擦掉了，我不想要弄乱你。OK， 现在我看这一张图的话，谁的 red 黑色的、粉红色还是绿色的 red 最慢？看图就好。我们画出来的这个结果，我们要对它负责。会看吗 ？Red 直接看斜率哦，就是讲我越斜，我的速率就越快；我越不斜，我的速率就越慢。3
还有吗？其他同学三是不是？是不是觉得有点不寻常？因为三是最不斜的嘞，它速率最慢的。可是明明你用这个 small chips， 你的速率应该是那个适中的中间的，不会是最慢的。这样为什么这张图会有这样子的一个错误呢？来，各位你听我说啊，不是说我们的概念还是理论错了，不是，是因为这个数据是我们随便点的。你懂？我现在有一点 balance 哦，代表说，打个比方，这里是30秒、60秒、90秒，可是它怎么可能真的是30秒、60秒、90秒？你现在听我一句话啊，现在针对这个 experiment 2，它是不是最慢的？最慢的哦。如果说你把这个时间点在后方啊，你的打叉就出现在这边，你的 curve 画出来就会是长这样啊，因为时间拉长了，往后移了，它的 red 真的会是最慢。这样各位懂我意思吗 ？OK， 我想说的东西是，我们用这个方法画出来的这个图只是一个大概，但是好像现在我画这一张，它会有一点点错误，或者讲一点点不太正确的地方在于，我 X 轴选的这些时间，或者是我 Y 轴放的这些高度，是我们随性点的。OK， 真正这个实验进行的时候，或许啦 ，Experiment 1花了50秒。Experiment 2花了300秒啊，你懂50跟300，那个300要点在哪里吗？很后面诶。如果这里是50，300是在很后面，6倍多。但是因为我没有这个数据嘛，所以我的图出来不会说非常非常精准，你只是看得到那些大高低啊，或者是你看到一些red 的方面就没有这么准了。OK 嘛？我这一番话有越弄越乱你们，可能你没有觉得这张图有什么问题啦，只是。如果你细细在品味的话，你就会发现，好像有点不寻常啊。青玉，你懂我在讲吗？懂啊 ？OK， 所以你们不要不是不要的，就是你不需要去担心讲，这样我们是不是一路来学的东西错啊？没有，我们学这个简单的画图法，它还是很好用的，只是因为没有准确的数据，会让你这个斜率的部分有时有一些的不同。OK。所以这边是我要讲的啊，然后以上我就结束 surface area 表面积。表面积这边其实也没有什么统考题要给大家做，因为它是不太能干嘛的。OK， 就是跟你说，表面积要么就是粉末啦，片状、块状，就是很对 ，OK， 来，剩下10分钟，我们还是可以讲一些的东西，我们就跟他。看下去哦，不要浪费大家宝贵的时间啊！现在我来一个小小的 intro， 就是一个小小的进入下一个环节，小小的一个简介哈。acid rain，OK， 你可能觉得我很突然，这么突然讲酸雨啊，可是其实就是要带入下一个内容啊。我电话再注意一下这个 meet 不然我看不到你回答问题。OK， 你们是 ARD 的呢，应该没有错。酸雨，来各位，酸雨的元凶是什么？可以给我知道吗？酸雨是讲一个概念，你懂吗？就是可能空气中有一些一些气体，然后我在下雨之后 ，OK， 好，来了，二氧化碳，有同学敏捷讲二氧化碳，还有吗 ？OK， 我再重复讲一次哦。酸雨的概念就是空气中里面可能有一些气体啦，然后在下雨之后，这些气体就溶在这个雨水里面。然后这个雨水就带有酸性降下来，可能动到你的皮肤啊，动到你的头发，你就会脱发咯。动到泥土的话，就会影响这个土壤的酸碱值 pH 值。如果碰到一些可能碳酸类的一些矿物，也会腐蚀它们。OK， 二氧化碳有同学提到一氧化碳哦，其实一氧化碳不是哦，一氧化碳没有酸性的，还有吗？除了二氧化碳，二氧化碳我还要打一个名字号给它。等一下我们来讲，其实现在我们要看的东西就是 acidic oxide 酸性的氧化物，酸性的气体啊，不要讲氧化物啊，酸性的气体。这些气体的酸碱我是怎样知道的呢？我真的是这样一直去呼吸的时候感受到它有酸酸吗？还是呼吸的时候感受到它有碱的味道？我刚才有提说 CO 啊，各位跟我分享的一氧化碳。这个东西它没有酸性，它是 neutral oxide 中性的。OK， 这个酸碱性怎么看呢？是看它跟水之间的反应。什么意思？二氧化碳今天如果溶于水的话，我让它泡在水里面哦，它就可以形成碳酸。重点就在于这个有 formation of acid
像我讲的啊，你空气中有这样的气体，雨水降下来，气体溶于水之后变成酸嘛，这个带有酸性的雨水降下来，就是我们讲的酸雨。可是二氧化碳其实基本不太是酸雨的元凶，为什么？因为它只有很低的 solubility， 也就是说，现在雨水降下来，空气中的二氧化碳多是多，可是也不是太能溶于水了，所以它不太是酸雨的元凶。还有另外2个比较大的危险分子。SO2 是 sulfur dioxide， 因为工业的关系啊，以前的年代不太有这个酸雨的问题了。我们讲的真的是好久以前了。现在因为科技的进步，工业的发展，很多这种工业废气，二氧化硫是其中一个。sulfur dioxide 如果今天溶于水的话，来各位 chatbox 写一下会形成什么东西 ？sulfur dioxide 溶于水会形成酸，我们刚才提到，只是那个酸的 formula 怎么写？SO2 加 H2O。H2SO4， 其他的答案有吗？硫酸肯定是我们很熟悉的嘛，初2就已经学了 sulfuric acid 硫酸 H2SO4， 还有没有其他的选择？或者还有没有其他的见解？H2SO3， 是 H2SO3 的。如果你要形成 H2SO4 的话，你要让 SO3 溶于水。OK，sulfur dioxide 溶于水形成另外一种酸，我们讲亚硫酸sulfuric 4 acid。OK， 比较你可能没有这么熟悉的酸，它是一个弱酸来的。然后还有一个，其实就是我这个 slide 要呈现的了。我现在这个 slide 我画一个格子啦，一个 container 里面放2种气体嘛 ，N2 跟 O2。N2 跟 O2 如果今天结合起来的话，我这边直接写给大家哦。N2 跟 O2 如果今天它们反应起来会形成二氧化氮，这个二氧化氮就是一个酸性气体，而且很溶于水。这个二氧化氮如果跟水反应之后，它可以马上形成2种酸，一个叫 HNO3， 一个叫 HNO2。所以 nitrogen 的 acid 氮这个元素的酸是完全来自 NO2。OK。所以现在就是想说 ，OK， 我现在这个 slide 的重点放在这里嘛，这样我的问题就出来了，不会觉得很危险吗？你们怎么看呢？为什么我这样讲啊 ？sulfur dioxide 如果你不要说从工业发生各式各样不同的反应而产出这个废气的话啦，你要制造 SO2， 你要有 S 加上氧气，可是你不可能到处这个大地上到处都有 sulfur 嘛，所以我们不会很容易形成 sulfur dioxide 的，除非是人为的。OK， 在自然界里面没有这个材料，它没有这个可能啦，可能性很少的。可是你不觉得很可怕吗？空气中里面最大的2个成分就是氧气跟氮气，这样它们今天全部结合在一起变成 NO2 了，我一下雨不是就有这个酸雨了咯？可是以前的年代又没有，我们一直讲还没有这个工业发展到这么好之前，酸雨的问题不是很大的。为什么我不担心？或者是讲为什么自然界里面有这么多形成酸雨的材料，但是却没有酸雨的困扰？各位怎么看？为什么？也就是说，现在空气中里面氧气、氮气，它们是很安全的存在的，不会反应起来变成 NO2， 不会跟水反应形成酸。为什么？也不是我们人类的命令吗？也不是讲你不要跟我形成酸我们哪有这么大的能耐？为什么这个事情不会发生？为什么这个反应不会进行？不热，对，科学讲不热。基本来说应该要讲能量不足吧，有能量上的不足，就是这些东西我们在学反应的时候，只是跟你说 A 加 B， 它有可能变成什么？氮气加氧气，它在足够的条件底下会变成 NO2， 但是这个条件未必永远足够。如果你nitrogen和 oxygen 要反应其实它的温度可能要到整1000度，1000多2000度。OK， 平时的话，为什么有2个 HNO3？ sorry， 写错了，一个是 HNO2， 2种不同的酸HNO2， 谢谢你。OK， 平时的话，这个事情不会随便发生的，原因在于这个 nitrogen 它是一个非常稳定的物质，
stable substance， 非常的稳定。为什么它稳定呢？因为它有 triple bond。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啊 ？N 之间是 triple bond， 3根筷子要怎么熬断很难啊，要有很高的能量才可以，懂我意思吗？所以因为很难熬断，平时啊室温底下或者讲你要去到一些极地啊沙漠，只能给你40-50度都好，这个环境是不足以破坏 nitrogen 之间的 triple bond 的。所以自然界里面什么时候会形成酸雨，或者讲什么时候会有一些 NO2 的形成呢？有一个比较大的条件就是打雷。如果今天有打雷的话，那个能量一下来就是整千度以上了，这个能量会很高，所以在上层的大气中就会形成 NO2， 但是那个量也不是说多到让我们很担忧啦，行吗？所以反应有可能进行是有可能，但是它实际真的要跑的话，能量一定要有一个足够才可以。OK， 一定要有足够的能量才可以。所以我们讲啊，现在要讨论的这个点影响反应会不会进行，或者影响反应进行的快慢的点就是能量。但是我们不是用能量的角度去想，我们是要讲温度。OK， 你可以这样来理解啊，在室温底下40-50度，这个反应不会跑。如果这个反应来到1000-2000度，这个反应就会进行。如果来到更高的温度，反应就会进行的更快，是温度在影响这个反应速率。OK， 所以今天我们刚好做了一个小小的简介，停在这里恰恰好。下一堂课，明天有我的课吗？下一堂课的时候，我们再讲 temperature 的部分。如果顺利的话 ，temperature 可以一节课讲完，不可以就不可以咯。希望是可以啦，因为我一直有一个梦想，就是回去之前要上完这个 breath fraction， 还有几节啊？不懂哎。如果2节的话，我怕我不够讲，3节就刚刚好了。OK， 所以来今天的东西比较卡一点，对吗？因为我们把剩下的 surface area 讲完了，这个 example 讲完，然后我们稍微来了一点小的简介，你自己要知道啊。下一堂课你就要面对温度怎么样影响反应速率这件事情。虽然你可能有那个概念了，讲温度高反应速率会快，是你温度水比较热，你煮饭也比较快啊，对吗？可是怎么样影响呢？因为我们要学的是一些背后的理论嘛，跟解释，一定有原因的吗？这么你水高，煮饭就比较快，我们就要来学这个事情。来，各位，有问题吗？今天我们其实到这边就已经是可以结束了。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明天见了，好吗？来，各位，明天见，明天再见到全班同学吧，拜拜。